林梦先生，是我，王警官。听明明在楼上。林梦，我是来救你的，快开门啊！楼外摄像头怎么也没信号呢？林梦，你在干什么？快开门！快开门啊！我叫你开门！快开门啊！我知道不能就这么开，那么乱七八糟。我叫林默，而立之年却只能靠着钱养分勉强度日。要死呀！快点上我！最近邻居接连一天夜里时，留下张强带着物业和警察找人。又上开学校了你？你这给他？他们终于看见，是个双腿高危且直的司机。而就在此时，死寂的空气中，本不该有的人声传来了清晰的警报声。不好意思，林先生，是我们搞错了。小李，上去。哎，等等，楼上李阿姨半年前就去她儿子陈峰家住了，现在404号房根本就没人。什么？没人？孙坤元，闭嘴，上去看看就知道。走。在张家找上门之前，根本没听过楼上有什么声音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难道不是？里面有人吗？警察，开门。这件事如果查清楚，便骗不了他们。里面有人吗？开门。王警官，我有备用钥匙。你来。不像有活人一样。怎么我们一来声音就没了？哎，王警官，这屋子它不干净，要不我们还是回去吧。既然来了，就要查清楚。小李，我们分头行动，阳台、厕所、洗手间都不能放空。走。哎，王警官。王警官，怎么了？你们有没有发现，这地上的灰都是完整的，没有任何脚印？这是怎么回事？是谁在跳舞？我们所有人都听错了吗？可我们刚刚在门口，明明听得清清楚楚。那声音是从卧室传来的，记得张霞跟徐经理就在里面。怎么回事？我真服了，一只黑猫，瞧把你俩吓的。
原来是只猫啊！那是什么？哎呦，吓老子一跳！原来之前的跳舞声是这个小东西搞的鬼。我还以为这房子真有什么不干净呢。那个时候也不早了，要是没什么事儿，我们就先回吧。哎，对，等等，你们不觉得很奇怪吗？这猫脚上套了塑料壳，难道是有人故意留在这里保护这些声音？而且门窗都关得死死的，一个封闭的房子，一只猫怎么会在里面跳了1个多月？林总，你可别吓我。行了，都别疑神疑鬼的了。依我看，就是业主前段时间回来过一趟，把猫留了下来。后续有任何进展，我们会跟你们说的啊。都散了吧。王警官，今天真是麻烦你们了。没事，这是我们的责任和义务。怎么？你听见了吗？有人叫我。老婆，开门，我拿钥匙。你个死鬼，又在外面喝酒，今晚自己睡沙发。林墨，你听错了吧？不就是上面醉汉在敲门吗？这黑猫都跑出去了，404哪还有声音啊？走吧，我送你回去。林墨，我给你们，亲爱的林墨，实在不好意思啊，之前是我们误会你了。我们不知道你身体不方便。林墨，对不起，对不起啊。后来的几天，楼上的跳舞声没有再出现，如今却更加不安。黑猫脚上的塑料壳是谁套的？他这么做的目的又是什么？而且，自从我去了404，我总觉得有什么眼睛在外面。或许是我想多了吧。原来是我，我还以为真的见鬼了。喂，林墨先生，事情有了新的进展。404业主李孝阳儿子的电话一直打不通，一直处于关机的状态。我们查了他的身份信息，叫陈峰，32岁，无业。那李秀兰本人呢？也联系不上。我们去了陈峰的住处，邻居说他已经1个月没有回家。王警官，这事儿不对劲。我也这么认为。你这边如果有发现任何异常的情况，随时联系我。好。每晚12点的跳舞声，这几天都没听见。或许是我想多了，已经没事了。我你们告诉我，为什么家失联？在楼上404到底是没有信息？404的附近啊，我们家应该是一样。一响声，最后落在了客厅。只要能从阳台看过去，404里面的东西一件一团就都进来了。
难道有人回来过？把白布掀开了，这是棺材。原来之前白布盖着的不是茶几。棺材里有东西，刚才那拖拽声又是怎么回事？还是先通知王警官吧。那只要我人不在404，我就是安全的。是跳舞声，是黑猫，是跑出去了的。跳舞声好像在无人机后。喂，王警官，404客厅里边有个棺材，那棺材里边有东西。林默，你别慌，我们马上就到。难道他下来找我？是我们，他们来了。里面的人开门，你已经被包围了。他们到楼上404了，准备破门。谁？林默先生，是我，王警官。王警，听明明在楼上。林默，我是来救你的，快开门啊！门外摄像头怎么也没信号呢？林默，你在干什么？快开门！快开门！我叫你开门！快开门！这个父母就在门上，门外摄像头。我叫林默，而立之年却只能靠现场翻译勉强度日。Ever feel like you're being hunted by a voice only you can hear? The floor above you screams with dance steps. But you're disabled, can't walk. The noise gets louder. The cat's plastic shoes, who put them there? A coffin in an empty apartment. Owners missing for months. Yet the sound persists, at midnight, if you dare. You'll see why this isn't just a story. It's a nightmare you won't stop thinking about. Watch the full episode to find out who's behind the noise, and why the dance never stops.